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曼妮。我用青木瓜来做一道辣凉拌鸡肉沙拉，鸡胸肉，然后各式各样的蔬菜，你所喜欢的。那当然要有青木瓜，因为最近青木瓜产量很多。酱料可以用现成的，比如泰式酸甜酱或者是胡麻酱。这个青木瓜丝啊，我先用盐抓腌，然后让它去色。然后鸡胸肉呢，我就是用压力锅把它蒸煮，然后撕成一丝一丝的，那搭配我们现在有的小黄瓜一起吃，其实就很好吃了。这里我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辣椒酱，它是使用本土无农药残留的辣椒制作，那它吃起来的味道并不会很辣，但是是有辣椒的风味在里面，所以很适合像我这样子能吃微辣小辣的人。我用了辣椒酱，然后再加上玄米醋，然后再加上一点糖，去调这个味道，最后再加上我们的风味橄榄油。我们年货预购的风味橄榄油啊，我最常拿来直接凉拌在生菜上面，或者是我们的菜肴上。我比较少拿它来煮。然后这边看到，我就将这些东西都组合在一起，再撒上一点坚果，然后把刚才调的有辣椒酱的一个有辣味的一个风味的酱料淋在上面，然后再加上满满的香菜跟芹菜，然后还有黄豆芽跟甜椒，这样就是一道很营养丰富而且颜色又漂亮的一道菜，也很好吃，大家试试看咯。好了，我是曼妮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